大家好，我是国鑫，听得到吗？现在有个问题啊，因为我买的那个麦克风是单声道，我觉得不是特别好，所以呢，我就先用这个声道来进行一个录音，好不好？昨天我看了一下我的播放的视频啊，竟然有50多个人观看，非常感谢哈。那这50多个人呢，而且有个人给我留言指出了我的错误，我特别感谢哈。非常高兴哈。那因为上一期的时候说的是聊完那期被封的艺人之后，聊一期国内被封的音乐，所以呢，这个话呢，我说到做到，好不好？下面聊的话就开始哈，第一个被封的音乐呢哈是比较突然的，是崔健的一块红布，这个歌曲竟然被封了，这个也是挺莫名其妙的，是不是？崔健这首歌被封，总体来说我感觉是一个标杆性质的一个被封啊哈，因为崔健这首歌，在1984年的时候，《人民日报》曾经专门刊文哈，从崔健的一无所有，讲摇滚乐吧，他具体就是这样一个文章。他当时讲的是摇滚乐作为新鲜的事物哈，很多人不理解，甚至呢进行打击。他说这个东西是不对的。那篇文章对于崔健以及摇滚乐的话，是一个包容开放的一个心态。崔健这首歌呢，是吧？一无所有。我曾经问过不休，你何时跟我走？可你却总是笑我一无所有。这首歌真的是歌词非常的质朴哈，但是呢特别的厚重。那像崔健啊、罗大佑啊这种哈，所谓对于故土啊、对于国家啊，有一种非常深沉的爱的这种音乐人吧哈，都有一种斯德哥尔摩综合症啊哈，他对这个东西呢是又爱又恨的一个情感哈，情感也是这么复杂是吧？那脚下的地在抖，身边的水在流，可你却总是笑我一无所有。我操！sorry 哈，刚刚那个灯暗掉了，还是回到那个一无所有上。昨天的话，我又专门搜了一下哈，不光这个一无所有被封了哈，崔健的另一首歌《一块红布》啊，也面临着被封的一个局面。其实我对比这两个歌词，我感觉应该被封的是一块红布啊哈，一块红布它是这样唱的，那天是你用一块红布蒙住我双眼，也蒙住了天。你问我看见了什么？我说我看见了幸福。这首歌呢，其实是讲的一个男人被女人骗的故事哈。单纯表面意思是这样，但是那个政治隐晦的意思是大伙哈见仁见智的。我反正觉得这首歌哈，就相当于这个人走到了围城里，突然出不去了。他原来到这个围城之前，有人给他许诺是幸福的，但是他进去之后，突然发现咔嚓了，是吧？出也出不来了，对不对？对这个地方又爱又恨。然后第二个被封的话，当代的被封的话，其实被封的很多啊。原来的时候有一个表格说有188位艺人，然后被封掉，大伙儿可以到网上搜一下哈。主要的是港台那边的。说到台湾这边被封的一首歌的话，可能就这两年那个台湾太阳花运动之后被封的，就是张悬的《玫瑰色的你》哈。《玫瑰色的你》的话，张悬自我说的就是说这首歌是写给摄影人士的，他当时写的这首歌的时候，其实感觉没有什么力量的，他想让大家带有玫瑰色的眼镜来看人，然后希望的意思就是说大家保持乐观。这一刻，你是最快乐的人。你看见你想看见的，它将发生，因为你像戴上了玫瑰色的眼镜嘛，是吧？所以是这首歌，它之所以被封，可能当时那个 MV 里是出现了几个，那个西藏那边的镜头，所以被封掉了哈。而且张悬说这首歌写的时候，他本身是感觉很软弱无力的，但是后来呢，这首歌的发展呢，已经超乎了他的想象。是让人们呢，更为了追求美好的东西，而不应该着眼于眼前的小恩小惠。这首歌的 MV 呢，现在你在网上找的话，其实几乎找不到了。然后 YouTube 上找呢，它也是限定的国家。再说一个港台那边被封的音乐，可能就是那个《人间道》了。这首歌本身的话，如果你不是80年代、90年代出生的，甚至70年代出生的话，你可能不知道这首歌的。这首歌也是被封之后才火起来的。我也是专门到网上搜了一下，这首歌是《倩女幽魂2》的一个配乐，也是黄沾的作品哈。他当时国内形势也是比较混乱的，好吧，几个意象在里面是非常厉害的，一个是故国啊，一个是鲜血啊，一个是人间啊。这首歌的歌词呢是妖也好，魔也好，都到最好。少年路，天地哭，鬼神嚎，大地旧日江山，怎么会血海滔滔？古原路，怎么尽是不归路？再谈一个被封呢，是大陆歌手周云鹏的《中国孩子》哈，这个歌词呢哈也是紧扣时代背景的，中国孩子嘛，它里面最厉害的一个歌词就是说，
不要做中国人的孩子，爸爸妈妈都是那些怯懦的人，为证明他们的铁石心肠，死到临头让领导先走。这个歌词我敢说，他不被封的话，在这个环境当中是不可能的，对不对？歌词已经非常非常非常有力量。这两年呢，还有一个热门歌曲也被封了，叫《在人间》。这个歌曲呢，是在选秀节目上，然后火起来的一个歌曲。那这个作者呢叫王建房哈，他这首歌呢，它里面有几个意象啊，也是比较奇特的，也是柏林墙啊、六月雪啊这一块儿。这首歌呢哈，总体来说是人在这个围城里面非常的无助啊，你有柏林墙把你围困在一起，是吧？你是这个巨大伟大时代下的一个蚂蚁。这首歌是比较悲伤的，看不到希望的哈。最后这首歌呢，我也要讲一下哈。这首歌呢是，左小祖咒和钱顺男一块创作的。这首歌的名字叫《我的儿子钱云慧》，他是2010年温州乐清啊，钱云慧，所谓的车祸死亡事件嘛。当时是因为征地起了矛盾，然后钱云慧呢被人说辞是出了车祸。然后的话，他的父亲钱顺男先生当时非常痛苦，然后呢，在家里哭诉。采访的记者，然后去拍摄了他哭诉的一个镜头。左小祖咒就做了这首歌，这首歌的让我感觉是，我不敢多说什么哈，因为是彻骨的恐怖哈。好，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吧哈。我今天早上的时候听到一个 YouTube 上的 UP 主说的，也就是老胡哈，对我影响很大的一个人，说了一个"明天见"，我感觉神他妈亲切啊！我今天的结尾呢，也是以这个"明天见"为结尾，希望我们明天还能再见，明天见。